新的一天，再次看到了可爱的阿拉德，小家伙手里拿着大饼，正看着公路边，他的小脸变得有些粗糙。这里的卫生条件差，阿拉德也没有得到细致的照料。玛利亚姆正和女儿温馨互动着。当地有个常见的习惯，人们总喜欢用手轻轻拨动小婴儿的嘴唇逗弄。不过，这个看似亲昵的动作其实不太卫生，只是大家似乎早就习以为常了。今天的牧羊点变得更加热闹，萨拉带着2个孩子来拜访法蒂玛。欧文一家虽说搬去了城市，但隔3差5就会回到农村住几天。小春天黑溜溜的大眼睛，尤其是笑起来的时候，太可爱了，和哥哥小时候一样，都是乖巧懂事的孩子。阿拉德是个省心的孩子，吃饱了就自己乖乖玩，很少需要大人费心。今天在牧羊点没见到达利，也不知道他是不是去参加婚礼了。昨天那点小插曲闹了些小摩擦，但这似乎就是他们夫妻俩的相处方式，时间久了也就见怪不怪了。戴安娜是个合格的姐姐，她赶忙从地上捡起玩具，递给弟弟雷扎。孩子们总是能很快打成一片。戴安娜和阿拉德年龄相仿，不知不觉间3年时光就悄然溜走了。萨拉也顺利迎来了儿子，他和欧文的感情如今算是相当稳定。虽然在没生儿子前，2人曾有过一段闹矛盾的时期，但随着儿子的降生，加上在城市里安了家，现在一家4口的生活过得安稳又踏实。阿拉德安安稳稳地坐在一边，待安娜的到来，小家伙变得像个小绅士，把玩具也都让给了妹妹。戴安娜也超级喜欢阿拉德，小嘴巴很甜，不断地叫着阿拉德的名字。萨拉生的2个孩子，模样都随姥姥那边，长相不怎么随欧文。小雷扎胖嘟嘟的，而萨拉的心情很好，她的日常就是围绕着2个孩子。粉丝送的小车，这2天成为阿拉德的最爱，他时不时地拿在手里把玩着。今天因为萨拉的到来，玛利亚姆能轻松一些。这会萨拉去做饭了，他可以抽出时间来照顾女儿。玛利亚姆念叨着：“没有车，我们走吧。”我的女儿，她的心情不佳，应该是达利昨天还是开着车走了。萨拉做了西红柿和茄子，这道菜昨天玛利亚姆也做过。当地的游牧民能买的食材并不多。房间里偶尔的会传出玛利亚姆的咳嗽声，看来她有些感冒。这里早晚温差大，很容易着凉。玛利亚姆让女儿多趴一会，对宝宝的发育有好处。今天她似乎清闲了不少，大多数的时间都在陪伴孩子们。到了吃午餐的时间，大家围坐一起吃着简单的食物。奶奶的儿媳妇都特别能干，来到牧羊点都会主动参与到家务劳动中。玛利亚姆抱着小春天，时不时地递过去大饼给阿拉德，让他尽量多吃一些。平日里阿拉德的活动量很大，饭量自然也大些。但这里的孩子们都很懂事，没有太多的选择，大人准备什么，
他们便安静地吃什么。阿拉德睡着了，但有只苍蝇在他的脸上飞来飞去，十分恼人。玛利亚姆在房间里烧好热水，为大家冲泡红茶。她和萨拉见面的时间较少，但妯娌间的关系还不错。萨拉也是个勤快人，来到后就去帮法蒂玛做事情。大家在一起七嘴八舌地聊着天，但玛利亚姆的咳嗽声再次响起，看来她的确是生病了。雷扎也很少哭闹，安安静静地在妈妈的腿上舒服躺着，好奇地打量着四周。游牧民每天最期待的就是那杯热气腾腾的香浓红茶，温热的茶汤划过喉咙，瞬间驱散了一整天的疲惫，连紧绷的神经都跟着舒缓下来，整个人都变得松弛又惬意。阿拉德端着茶杯，像个小大人似的。这里的孩子打小就跟着大人喝红茶，早就习惯了这样的日常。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这独特的生活方式也成了他们成长里的一部分。阿曼仍然在牧羊点，他已经是奶奶得力的小助手了。他在这里住着，阿拉德也就能有伙伴一起玩。玛利亚姆扛着水桶，朝着更深的山中走去。前几天达利把风箱安置在了一处崖壁下面，玛利亚姆要过去送水。这里乱石遍地，他提着裙摆，每一步都走得格外小心。蜂蜜是游牧民一项收入，虽说达利家蜂箱数量不算多，但靠着一年里收获的蜂蜜，一家人就不用再去外面买了。孩子们之间童趣多多，阿拉德脸上笑容不断。他是个活泼开朗的孩子，尤其是今天戴安娜的到来，让他格外开心。看到妈妈从山中回来了，阿拉德赶忙迎了过去，问妈妈去了哪里。玛利亚姆轻声告诉阿拉德，去照顾蜜蜂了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